15日晚，香港女星郑秀文在微博晒出一张工作照，拍摄广告的她罕见的以泳装出镜，她更是跟自己喊话，称要勇敢一次。郑秀文晒出泳装照，性感透视黑丝使身材一览无余。虽然是平胸天后，但平时精于跑步锻炼的她身材匀称，一双美腿更是获得粉丝称赞。